这个皱眉纹的实验，虽然7天之后两边的效果是一样的，但是打这边在前面1-2天效果就已经开始出来了，那另外一边则是稍微晚一点点。那刚刚抬头纹的实验也是一样哦，打的这一边前面1-2天效果就已经开始，那另外一边就稍微晚个1-2天，还是有一些差异。所以呢，如果你很急，明天有重要的 party 或是要参加国小同学会，需要快速发挥效果，那外号又叫做应该是比较好的选择。